这些人发现，遇到冷空气的这个，就咳嗽，遇到冷空气的咳嗽，喉咙那边呢，相当有一段比较细，其他地方都粗的，就唯独有一段地方比较细。这个是哪里呢？就尼亚加拉大瀑布接近开口的地方那段比较细，那段比较细。所以呢，这么看来，对整体影响比较大所以现在把那个卡住的开大点把卡住的开大点挖大点卡住的挖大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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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挖大一点以后那边就不会卡着了不会卡着了不会遇到冷空气就收缩的更紧了因为那个管道比较细嘛，受到冷空气刺激以后缩得更细了，缩得更细以后，通过咳嗽把那个缩小的再撑开，所以会产生咳嗽的症状所以会产生咳嗽症状是这么一个情况好，知道了知道了好，再见再见再见。